在接诊的过程中，孩子反复咳嗽的成因分得越来越细，动不动就是打针、吃药、做雾化，一搞就是好几个月。医院大致把小孩子反复咳嗽分为支原体咳嗽、咳嗽变性哮喘、过敏性咳嗽等等。它现在分为大概这几种，可能过段时间之后，还要出一个新的病菌，又出一个新的治疗思路。其实，在中医看来，终极原因就是寒湿所导致的。大部分小孩子反反复复咳嗽都是寒湿所导致的，有的寒湿在肺，有的寒湿在三焦，有的寒湿在脾，五脏六腑之气散逸，皆可为咳。中医要抓住病机，更要抓住病位病性，这样子对症用药，3-5剂就能止咳。然后后续我们调理脾胃，把小孩子脾胃功能恢复之后，寒湿自然而然就不会再生，这样子孩子咳嗽才能断根。